疫情已经离我们远去，但是我觉得全球化不会再回来了。最近有很多人开始要问我2024年到底该怎么看。我觉得过去20年在我们这一代，从我们有记忆以来，就是一个全球化 globalization。 疫情已经离我们远去，但是我觉得全球化不会再回来了。那全球化跟逆全球化到底有什么不一样？其实首先我们要感谢全球化，因为全球化我们最早学到的时候叫丰田的金石分工，就是每个国家呢，他用他擅长的在全世界的 global 的 network 里面去给我们一个便宜又好用的笔记型电脑 smartphone 或者所有你的科技沾席。可是当全球化不在的时候，本来最稳定的供应链整个乱掉了，然后又因为地缘政治区域分化，每个人的需求跟下一代需求跟上一代不一样，所以以前我们面对的是供应链稳定，我们只要预测需求就好。所以以前的跨国企业很简单， IBM 花旗惠普，他只要抓好需求，因为供应链很稳定，就可以预测出他可以赚多少钱。未来的世界供应跟全球交错紊乱，所以我们面临的世界是一个前所未有的紊乱的世界。现在呢，去全球化撕裂了供应链的可预测性，所以新的地缘政治会导致供应链弹性的减弱，还有波动性变大。这是我对2024年的看法。